你知道如今的中国汽车品牌有多么的内卷吗？我来告诉你啊，我们以13万去看，可以买到什么车型？最低配的星越 L， 一个来自于沃尔沃的动力总成的车型，那驾驶体验是相当不错的。还能买到什么？哈弗 H6， 最顶配的，那各方面的配置相当的齐全，而且它的产品力也是不俗的。那另外，想要一个经济实惠点的，可以看看今天的这台捷途 X90 Plus。那它有什么亮点呢？我可以先告诉大家，1.6T 的动力，5、6、7座可选，中型 SUV， 超过4.8米的车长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属于那种量又大价又低的范畴？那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们的任务很简单，就是来看看捷途的这辆新车 X90 Plus， 它。
家庭欢乐